现在房车这个东西啊，昨天又到4台车啊。房车这个东西现在跟露营车都一样，都是10多万，你可别买贵了。今天又到了4台车啊，5台车啊，这些车全部现在都是10万出头的一个价格啊。你看这个大通原厂的19年的车，到现在为止一共行驶了4万公里，新车30多万啊！现在你说这亏的都不行的了，10万出头行不行啊？6座版本最新布局的，而且是国6的，不行吗？纯的是在定速巡航的啊，自动挡、皮质包裹座椅，什么都有的这么一个状态。走，看看里头，咱看看里头布局啊。来，一进来对卡座。桌上去可以拼成一个床，大窗储物空间，头顶中央空调，还有这个空调啊。上面大额头床带天窗，当时的最高配。这边厨房一套啊，前面这块带定速巡航高配版本，后面这块来看看啊，后横床上下铺啊，来卫生间，独立洗浴，独立的马桶，一体成型的啊。这卫生间，说实话，是不是整挺好啊？10多万块钱，采暖、空调、自动巡航、大屏导航，你家4、5个人出去玩，是不是够用？10多万直接拿走曾经大通的30万的车，你看这玩意儿行不行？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，10多万，10多万大通原厂啊，现在15万8标价，是不是？14万8千，视频为证啊。对卡座6座，1万多公里啊！现在这房车啊，就直接崩盘，就算妈鸡巴倒了啊！咱我说句实话啊，现在这车上面大额头床、天窗，底下带定速巡航，这边呢，咱我说储物空间、微波炉、电磁炉带外边手盆是吧？哎，后面这块对卡座桌上也拼成床，大窗上方储物空间啊，空调啥都有，后面后横床上下铺，上方储物空间，底下这块对卡座，后面后横床上下铺啊，空调嘎嘎一嘎子是吧？后面卫生间，独立的洗浴、独立马桶，一体成型的西做的啊，独立洗浴、排气扇、外推窗，哎，这边厨房一套，啥都有啊。这边呢，在我说国6带定速巡航，大天窗，来看看里头，里头看完啊，看外头。13万8千，原来一半的价格啊！原来新车一半的价格就买这车了，好不好？平头房车，来听听这声音啊，听听声音啊，王老师，嘎嘎地啊！年轻老头的选择，为啥说它是年轻老头的选择呢？第一，不贵，10多万；第二，空间大，相对来说前面难开一点点，噪音大一点点，年轻老头不在乎这个啊。长度599，空间大，大水大电，有喜欢联系老弟。来，我看看里头，这边对卡座桌上的拼成床，上面大窗储物空间，空调4度监控，这还有个 KTV 啊。上方大床是吧？微波炉、电磁炉，家用的冰箱、除湿器。家用的洗衣机啊，这块咱我说纯的一个储物空间啊，底下也储物空间，带6度电，这个是刚放下来啊，纯的是一个大床，哎，这个大床的空间绝对够用啊。上方储物空间啊，这边呢咱我说排气扇这那啥都有 ，OK， 卫生间、独立洗浴、环形的马桶啊，配置一点都不缺。俩人玩正好，这一张床，上面一张床，这会儿还能侧，还能放一张床，纯自动挡带定速巡航的，哎，这车有喜欢的，联系老弟。天苍苍，野茫茫啊，是欢迎光临本车行，就又一院子车了啊！你看这车行不行？车主啊，太祸害人了！25年7月份的车，到现在为止就开了2万公里。啊，他说不要，还就不要了。你说这玩意儿嘎巴新，长度599，后驱后双胎，纯大池的上装，而且是福顺的底盘，加长轴，超高龄。这辆车我跟你说句实话，2、3个人一点出去玩一点毛病都没有啊！你看它外置的小隔板，
还有这个外置的小空间啥都有。看里头啊，里头这一块膜都没撕，什么概念？它基本上就没玩，带定速巡航，纯高配的一个底盘，是不是？前面两个膜都没撕的座椅啊，然后呢，全车都是实木的家具，后面两个座椅也没撕膜啊。厨房、卫生间、4度监控，什么配置都是绝对给你干到满啊！而且呢，在我说啊，小配置用的都是格林菲尔的木板，没有这个污染啊。独立的洗浴间、便携的马桶、排气扇，一体成型的一个吸塑工艺啊，到位吧？绝对到位啊！这边呢，冰箱也是半人多高，有冷藏有冷冻，跟家里是完全一样。微波炉、电磁炉这玩意儿都有啊。排气扇后面大床带套空的设计，底下全部都是储物的空间，空调也是家用的啊。这小车你几乎挑不出毛病。喜欢哪老弟？老铁们，这不又崩盘了吗？新车8000公里，现在就10万出头啊！自动挡大房车，10万出头一点点啊，长是个599，领航的自动挡版本啊，8000公里，现在这小车10万出头，雷霆嘎巴的新，自动挡带定速巡航啊，带大屏导航，一键电子手刹，什么都有。走，看看里头，看里头啊，里头对卡座，这样就可以拼成床，然后大采暖，上方储物空间，排气扇，上方呢大床是吧？2人住没毛病，底下这块厨房一套，啥都有啊。这边呢是控制面板啊，你看4度监控是不是啊？回放啊啥这都有啊。这是控制面板，什么灯啊，然后380的一个锂电。这边呢大衣柜，这床加采暖，这床俩人都没有问题啊。上方空调，底下这块呢独立的洗浴，独立的马桶啊，带镜带窗。你看这小车10万出头行不行？几万块钱的拖挂房车，就几万块钱，你开走一个家，要大的有大的，要小的有小，不好吗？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啊！老弟这块呢，有一些拖挂啊，大的、小的、中的、等的，啥样都有啊。不同价位也啥样都有，2、3万、3、4万、4、5万啊，大的、小的你自己选啊。这3个呢是可以上路的。外面还有3个要进来啊，可以上路的这么一个这个公路挂啊，5万多块钱、6万多块钱、7万多块钱啊。前面这个呢是不能上路的，这是啥呢？营地挂啊，营地拖拉，你放在哪个营地把它当家使啊？这个现在4万8千块钱，营地挂，行吧？走看看里头啊，长度纯是一个9.8米啊，9.8米，里头就是纯你当家使，纯你旅游景点啊，当一个那个什么住宿啊，大床，家用空调，皮质座椅，后面上下铺，这边卫生间，这边厨房啊，有喜欢的4万5千块钱，4万5千块钱啊。当然了，其他房车咱也有，这些车呢是这2天卖掉的，搁这交车的啊。其他的有喜欢什么样房车的，跟老弟说，老弟这块现在现车越来越多，这可怎么整啊？现在这二手房车都到啥程度了啊？咱我说句实话，24年的车到现在为止亏了20多个 W 的瑞佛双座枕，就这个24年的最新拉花的瑞佛的国6的双拓展的V820，这小车咱我说句实话啊，新车办完了将近60，打完折，现在老弟这多少钱啊？这么说吧，将近让你省了20多个 W， 而且配置是超级露天的，洗衣机啊，木地板，对卡座桌让你拼成床，大窗大储物空间，头顶上这是灯，这是灯，后面还是灯啊。说句实话啊，纯全车软包，上面带天窗最高配啊，底下3.0 8AT 财富自动挡啊，
总开关2个拓展都是进口的一个件啊，家用的空调，底下厨房这一块，后面卫生间底下储物空间，大床啊，来卫生间看一眼，一体成型独立洗浴啊，你看这玩意儿，有喜欢联系老弟哈，便宜成啥样了？24年的车呀，啊，有喜欢联系老弟。现在的二手房车呀，你都不知道低成啥样了啊！基本上全是10多万就搞定啊！有喜欢联系老弟。新车30多万，现在就10多万，这车什么车？来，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是欢迎光临本车行。福特曾经的王者，现在就完犊子啊！10多万啊，咱家呢10多万的车现在有挺多。啊，就包括这种 C 型的，现在都10多万，甚至不到10万。有喜欢联系老弟，私信留下大哥大啊！你看这车里头，音响、电视啥玩意儿都给你整齐全的，是吧？10多万块钱啊！前面2个座位，后面3个座位，储物空间非常到位，空调2个啊，底下这块呢微波炉，洗菜手盆啊，这边呢床。重床上下铺，卫生间来，卫生间看一眼啊，独立洗浴，独立马桶啊，这小车你看行不行啊？这小车现在10多万值不值啊？采暖、空调啥玩意儿都到位啊！这小车我跟你说句实话啊，曾经30多万，现在就10多万啊，进口的逆变，行不行？好，走看看外头。天苍苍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，10多万的小车直接开走。开启房车旅行行不行？谁能想到啊，这车原来上路30大几万啊！19年的魏航800锂电，当时的一个最高配的一个版本，现在10多万块钱啊！而且这个车呢，高配版本意味着什么？它有定速巡航啊，定速巡航自动挡，前面2个座椅，后面很多座椅啊，5座版本啊。说句实话啊。在当时房车比较少的情况下，这车那是相当牛了，在 B 型房车里绝对的王者啊！外制造，皮质座椅，上方储物空间，微波炉、电磁炉、电冰箱啥都有啊！后面纵床上下铺，这边卫生间、厨房啥都有啊，空间也够用。这车新车加完税费，车主花在38、9万，现在。1万都不到10多万块钱就卖个底盘钱啊！刚到家没洗车，有喜欢联系老弟。天苍苍野茫茫啊，是欢迎光临本车行。新车当二手的卖，直接降12万，好不好？新能源的房车啊，开起来非常好开，上绿牌啊，免购置税。这种车新车上完了30大几啊，老弟这块直接省10万，没有公里数，新车行不行？头顶上是12公杆灯啊，全车亮面漆啊，中央空调是不是？底下这边对卡座，桌子上是平整床，大窗啊，全车都是亮面漆。前面这块是自带28度电啊，新风系统，还有这个 KTV。什么家用这一套啥都有啊，还有这个触摸空间是最新的小米的恒温系统啊，能源系统、电气系统、扩展开关，是不是啊？对，储物空间那是相当的到位，刚到家啊，刚到家，蒸烤一体机，后面这是个卫生间啊，卫生间的空间绝对够用，绝对大啊，带洗衣机的高配版本，OK， 走看里头啊，里头。开门，整张大床是吧？上方储物空间，你看这大床底下全部的储物空间，既有电又实用，然后呢又怎么说呢？配置相当到位。这小车现在价格可聊，给钱就卖。自动挡依维柯后阳台，什么都有。现在15万8千一口价，怎么整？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。天苍苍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。说句实话啊，现在比大通还便宜的自动挡依维柯，在先看后面它还有啥？
还有一个后阳台啊。这个车现在158000啊，158000。你去买不带后阳台的大通都得178000。3.0 8AT 财富自动挡，半买半送，现在就是底盘15万，整个上装送你，好吧？是个自动挡，没看错啊。走，看看里头，车软包，空调2个，微波炉、电磁炉啥都有。这边各两边4座，上面还带吊床，还带大额头床啊，还带大天窗。后面这块后置厨卫啊，158000啊，微波炉、电磁炉，独立的卫生间，后面带个后大阳台，直接关景。现在呀，所有的流量都被大网红把控着，咱们呢就只能拼点价格战和服务了。23年的大平头，这个车价格非常便宜。这一排车现在全部都打特价啊，这包括这边的啊，小逼楞的啊，咱我说2、3万的、3、4万的也都有啊。你看这车行不行啊？这个车啊，怎么说呢？给钱就能卖，23年到现在为止啊。没跑多少公里啊，1万多公里，大平头，新车办完了，当年是30多万，35、6万，现在呢可能就是一半啊。走，看看里头，2.8T 柴油的，2.8T 柴油纯雷霆嘎巴自动挡，里头嘎巴新，走看里头的，1200的锂电，纯3000的逆变啊。就是14度电，可以这么理解啊。上面大额头，底下这个空间贼大。现在全部都是亮面漆软质的包裹，是不是？这边呢，咱我说也是一样，储物空间，底下厨房，微波炉、电磁炉，洗衣机当时的最高配，后面上下铺，这玩意儿咋还能就是卖不出去呢？卫生间来看看啊，一点毛病都不带有的。23年的车现在认亏，给钱就卖，行不行啊？咱说纯雷霆嘎巴自动挡，这车新车花36万啊！天天苍苍野茫茫，是欢迎光临本车行。这么大的大轻卡啊，现在18万8千，直接开走。新车26万多啊，只开了2万公里。你看这玩意儿行不行啊？曾经这车二手都要卖到20多，现在要价要18万8千。2.8T 啊，纯的柴油排量啊，小车相当的哇塞啊！有喜欢的联系老弟，这小车行吗？配置那是超级的高啊，800底电4000逆变，然后呢，大额头现在18万8千啊，纯的这车呢空间绝对哇塞啊，桌上去可以拼成一个床，大窗。储物空间，头顶上这个头顶灯啊，整车的KTV 音响，这边是厨房一套，配置可以说非常到位。后面后横床，2人都没有毛病，家用的空调啊，卫生间，固定马桶，固定洗浴，带排气扇。这小车还说啥了？大水大电，而且呢住6个人啊，而且空间特别大的大额头，现在18万8千。各位富翁，你们好啊！咱我说容小弟介绍一下，小弟是做二手房车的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你们买车那么贵，30、40万、50、60万，老弟这块最多的20多万，全是二手的自行车。老弟这块现有大概有个60台吧，60台，后面还有好几排是吧？然后呢，咱们挨个介绍啊，几万块钱的、10多万的、20多万的，没有30万往上的车。你只要来，你随便选。那大奔驰也是20多万，依维柯也是20多万。来，今天看看，昨天刚到店的魏航的这车新车上路40个 W， 现在也是20多万。魏航的定制的一个版本啊，这小车呢是一个加长轴超高顶后驱后双胎，22年的车到现在为止一共就行驶了不到2万公里。小车是个高配啊，走看看里头。
看这里头啊，是一个高配底盘带定速巡航的自动挡一个版本，大屏导航，前面3个座位，那个座位可以360度旋转。走，看看车底啊，这边一进来也是3个座位，这边是一个导游的一个座椅啊，全部都是这种就是那个真皮包裹啊。来，整个举架可以达到一个1.8米，这边呢，像我说啊，这个手肘板也是可以升降的。Max 进口的风扇储物空间特别多，举架1.80米多。这边呢，咱我说带900的一个锂电，带900的一个锂电，4路监控啥都有啊。头顶上带多美达的双转子啊。这边呢，咱我说微波炉、电磁炉、电冰箱，里面带柴暖都是进口件啊，柴暖也是进口的。一女权后面这个小床啊，咱得说一下啊，带掏空的一个设计，长度也可以达到一个1.8米，后面带窗的，上方储物空间。啊，小床也忘了说了，长度1.8米，宽度是一个1.40米多。哎，好，卫生间也是独立洗浴、独立马桶。这个小车相当一个小哇塞，底下全部都是储物的空间。小车主打的是一个卫航当年的一个定制的一个版本，现在25.8万，有喜欢的联系老弟，价格可以聊，你联系老弟就行了啊，这不好吗？天苍苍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，从此请叫我破烂车王啊！咱我说句实话，就是便宜。老弟是做二手房车的啊，现在主打的就是啥呢？主打就是个贱啊，主打跟老弟这个性格是一样的，就是个贱啊，10多万、20万，主打是这个贱位啊。大通的、C 型的、B 型的，什么这那的，你就随便看着来啊，随便招呼，随便耍。这个车行不行啊？加长轴超高顶的。啊，福特福顺啊，这小车主打一个啥呢？主打的真的就是一个性价比极其的高啊！24年车到现在为止，车主就用了1万多公里啊，雷霆嘎巴的新，上面额头上面膜都没撕啊，2.3T 的柴油的，动力绝对嘎嘎够用。后面对卡座，这边那小厨房，后面一张大床啊，上面储物空间全车软包啊。你看这车还不行。俩人绝对够用，就是热点，这天头是太热了，谁能想到啊？来看后面大床，从后面看啊，后面大床全车软包，头顶上也是软包，是吧？然后储物空间，底下这块也是储物空间，俩人小车非常够用啊！原来就夫妻俩用了，这里还有香味呢啊！纯就1万多公里，拿过来就当新车使，后驱后双胎加长轴超高底，够不够意思？天苍苍野茫茫是欢迎光临本车行了啊！本车行出来玩来了啊！咱我说句实话，但是家里有人要买房车的，现在还抓紧啊！明天就过年了，我自己先出来玩了，看怎么回事。这车我是刚从厂里提的，膜都没撕啊！我说这膜都没撕，现在多少公里呢？3000公里啊！开出来玩了，现在在桂林呢啊！桂林环境是不错啊！明天就过年。今天给我晒成这个样子，刚才脑瓜子晒疼了啊！但是这小环境挺好，直接奔云南啊！路上有出去玩的想看车的，联系老弟，保你雷霆嘎巴新啊！雷霆嘎巴的新，但是这台车我只能年后卖给你啊，好吧？大山啊，3.0 8AT， 我这么跟你说，高速上开个100公里。老弟跟你保证啊，到桂林了啊，到桂林了。路上床车特别多，房车比较少啊。但是呢，咱我说句实话啊，老弟呢又洗头又洗脸的啊，整挺好。天苍苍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。本车行全新收到的大通 V80商务版的房车。啊，到现在为止一共行驶了3万公里不到，车况是非常的精品啊，上方的遮阳帘也是进口的遮阳帘，整个呢是一个加长轴的这么一个设计。哎，看看车内，车内这一块可以达到一个9成新，没有任何问题，皮质包裹的座椅，全车的使用痕迹非常的少啊。对 2.5T 柴油的，到现在为止呢可以达到9成新啊，就包括都是
实木的一个方向盘。但看后面啊，后面这块是一进来以后是一个储位区啊，后面是个围卡座。简单的说，这个桌子将其可以拼成一个床，长度可以达到一个1.9米左右，宽度可以达到一个1.3米左右啊。上方全部都是储物的空间，前后打开空间非常的多，而且全部都是实木的家居。头顶上是带这个星空顶的啊，还有空调，氛围灯也都相当的到位。小车前后呢也都有这个音响，空间特别大。前面这是厨房的一个位置啊，本车没有电了，加上电的话带有一个空间非常够用啊。前面这块微波炉、电磁炉，包括热水壶都是现成的，家用的空调非常的够用啊。这边呢是一个储物的空间啊，对面是一个储物的空间，再加上卫生间这么一个设计啊，整个非常的通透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啊！二手房子的现状是现在车还很多，但是呢，价格那就是一泻千里，给钱就卖。走看看咋回事？现在是新车就当二手卖啊！厂家出的未上牌的新车，一点嘎巴毛病都没有的50S300自动挡后驱后双胎的啊！纯的，咱我说句实话啊，本儿都没撕，就从厂家开到这儿，板车过来的还是啊，带定速巡航，高配版前面2个座位，后面对卡座，头上全部都是储物空间啊，3000的逆变啊，底下这块家用一套都非常到位，跟家里是一样的，是吧？后面后横床3面环窗，来卫生间看一眼，卫生间那也是相当的到位。啊，跟家里是完全一样。这车原来20多万，现在新车直接18万8千，好不好？18万8千自动挡的，而且是 AT 变速箱的。没点关注，小老弟点关注，私信一下小老弟啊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。本车行今天晚上拍点车啊，最近走了几台车，然后呢，现在可选性还是非常多啊。便宜，来，今天就看看这个依维柯啊，这依维柯22年的依维柯，到现在为止啊，多少钱呢？20左右，还能聊啊。3.0 8AT 财富纯雷霆嘎巴的一个自动挡版本啊，后驱后双胎的。说句心里话，底盘的17、18万了。来，一进来实木风啊 ，L 型的一个卡座，这大卡座中不中啊？桌子上去可以拼成一张大床，气旋座椅3.0，上面额外头窗。是吧？这边呢，咱我说大窗啊，大窗后面大床有窗，上方储物空间贼拉多，独立的隔地的空调，底下呢，咱我说厨房啊，卫生间来，卫生间独立洗浴，独立马桶啊。这小车现在多少钱？跟新车比亏了20多万啊！现在多少钱？20左右，直接拿走，好不好？光底盘都得17、18万吧。现在这二手房车，我就问你，亏不拿就完了啊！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。现在看看这个 B 型曾经的王者，现在铁皮了。反正年底了啊，老弟又存了大概60、70台车啊。来，今天看看这个大通原厂后驱后双胎曾经的王者车型，48伏锂电系统啊。咱我说，来走，说别的没用啊，这得看车再说。现在就是20出头一点点，带定速巡航的车主花完了，整完了，纯膜都没撕的这么一个情况下，新车花了38万啊！现在纯他妈亏17、18万吧啊！来48伏的一个锂电啊，后面这块呢，厨房一套，卫生间一套，床重床长度1.9米，上下铺是吧？啊。厨房没啥可说的啊，卫生间其实更没有啥可说的啊。触摸灯现在跟现在的 V100最新款几乎没有区别，但是 V100的二手车都要卖到40左右，30大几。现在老弟这个车不用啊，20出头一点，好吧？有喜欢联系老弟。咱们现在现场这些车，咱我说句实话啊，车有的是，你看不中这个，咱整这个；看不中这个，咱们整这个。这个不行，整这个。前面依维柯一共15台，是吧？这边我还没说呢啊，后面还有拖挂，有喜欢联系老弟啊。
天苍苍，天苍苍，今天有点天苍苍啊！也往往是欢迎光临本车行。本车行呢，现在你们最近车有点少，这个订出去了啊。后面这个大同原厂正在谈，这边呢现在空了啊。有卖车的赶紧联系老弟啊，赶紧联系老弟啊！有啥车想卖的，跟房车有关系的，来联系一下老弟啊。今天看到后面的车，行吗？我后面还有一排，平时的时候呢我不怎么拍啊，但是就是因为今天这车这快卖没了，然后呢我就拍后面。后面从前到后呢，大概还有一个12台车吧，13台车。哎，走，看看随便看一台，68000块全款啊，皮卡海歌自动挡的啊，随便开的那种啊，双排皮卡，走看看里头行吗？看里头啊，68000，我说的是全款啊，一点毛病没有啊，纯里头内饰雷霆嘎巴，就年限多一点，15年的，9万公里不到，8万多公里啊，还自动开门，看到吧？哎，小车主打啥呢？主打就是配置不高，配置不高，对卡座啊，上方储物空间，前面大额头床啊，这边呢我说沙发座椅。后面卫生间厨房，这小车，哎，你看行不行啊？这小车你看是不是那个？是不是整挺好啊？68000全款，直接开走，什么价位的咱们都有啊，什么价位的咱们都有。我开个房车还他妈整超速了，可是不是？就这小子，在收车的路上啊，然后在服务区，就这小子啊，纯我在高速上跑130多迈，然后之后呢，第一次房车我给开超速了，这玩意儿咋整啊？福特的 V362的国6的啊，纯升降顶骑星的啊，这小车，我说句实话，今天收这个车成色那是相当的一个哇！看个车，别扯别的啊，纯全车呢，它是一个自动挡的汽油啊，烧92的。啊，然后之后一提速嗡快的，我是真没想到，而且全车贴了这个车衣啊，光贴车衣啊，整车是花了1万块钱啊。这大哥我跟你说句实话也是不差钱儿，哎，走看看车里头啊，收到车啥样，现在就是啥样啊，走看看车里。航空级别座椅，刚才我也躺一会儿啊，实在是他妈太累得慌了啊，两个都是啊。刚收回来的车，大本还是新鲜的呢，啊，后面这个床纯可以把这个玩意儿往前推，可往前提呀，可以变成一个床。上面这个啊 ，K 米的一个空调，这边的储物空间，微波炉、电磁炉，底下这个马桶啊，而且还有独立的洗浴啊，独立的一个马桶，看看，我给你打开看啊，在服务区我就不升了啊，我就不升这个顶了，啊。新车发票都在啊，纯车主办完了花40个 W， 现在呢帮你省将近20个，你说这玩意儿行不行？苍野茫是欢迎光临本车行，来 V90的这个车10多万的 C 型行不行？V90这台车，咱我说句实话啊，纯现在你在市面上找到的，相当板正，钱特别少的一台车。不到10多万块钱啊！你看这玩意儿买 C 型房车，原来你买80的价格，现在买90啊！你看这车啊，纯在定速巡航，自动挡，而且大屏导航，什么配置都有，没毛病啊！走看看里头是吧？这边纯对卡座，上面大窗，储物空间，大额头床啊，底下这块2.0那个排量。所有东西全部都是家用，你看这电有多大啊？小米的空调，小米的电视，微波炉，这是什么？洗衣机是家用的，独立的空气净化器啊。这边呢，厨房一套，相当哇塞啊！小车实木的一个装修风格，后面后横床啊，后重床底下储物空间是吧？卫生间看看多有板正，有多板正呢？就基本上就跟新车差不太多。新车办完了。将近40万，现在不到20万，10多万块钱就开走，10多万块钱就开走。有喜欢联系老弟啊！天苍野茫欢迎光临本车行。本车行全新收到的长城炮 2.0T 柴油最高配
到现在为止，这车一共行驶了1万多公里，21年车，全车铝版。这个车，咱我说句实话啊，是非常抢手的一个车型啊，不开玩笑的。而且呢，咱我说句实话，你买回去以后的保值率也是最好的啊，状态也是相当哇塞。走看看里头啊。电动的啊，电动的这么个座椅啊，所有的套里头全部都是没用过的这么一个状态啊。2.0的纯的自动挡，带定速巡航，带一键启动凹多后的，而且呢是各种模式可以选，4驱版本，高4低4全都有啊。走看看房的部分啊。一进来后双天窗的一个设计啊，双天窗啊，这边呢咱我说长度纯是一个1.8米的一个窗，宽度是个1.6米，两侧带天窗。这边呢对卡座一个形式，皮卡里绝对现役的王者。桌子这样去可以拼成床啊，咱我说大窗大储物空间，音响电视这都有。顶部呢多美达的双转子的空调啊，这边呢咱我说英特尔 B 的2个冰箱。哎，够意思吧？够用吧？哎，相当够用啊！后面 L 型的，咱们说一个厨房，底下3能源啊，烧甲烷、烧气、烧电都行，可以做菜。上面微波炉、抽烟机啥都有。卫生间的看一下，卫生间啊，超大的一个卫生间，带镜、带窗、双向排气扇、独立的洗浴，哎，斯特福德的马桶。这边都是电视膜都没撕啊！哎呦我的天！现在这车啊，当时上路时候近40万。现在亏了将近10万块钱啊！没点关注的一定你给老弟点点关注点点赞啊！我跟你说，这是皮卡里绝对现役的王者啊！那我说看啊，上面所有的触控安变都有啊，都是好用的，而且呢，这车呢带3000逆变，560的一个蜂巢锂电，哎，这不好吗？没点关注上方你给老弟点点关注点点赞。说实话，各位大哥，你就有钱。你也没有这么造的。说句实话，二手房车的保值率啊，相当的低啊。所以说你买个新车，这边直接给你省10多万，不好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。本车行，在我说句实话啊，每台车最少都让你省10多万。昨天新到的加长轴超高顶的后驱后双胎的 V90，配置也绝对够用。22年的车。到现在为止，一共就行驶大概是2万公里，2万公里就卖了啊！4.5吨的底盘，走看看车里头，外置的，咱我说那个小板儿是吧？啊，前面这块，前面2个座位，后面4个座位对卡座，新的程度自己看，没洗车还是吧？防湿专用空调，上面电视啥都有。这边呢，你看啊，储物的空间啊，你看新不新？基本没咋用啊。因为这玩意儿闲置率太高，储物空间厨房一套，这边这个床啊，底下可以延伸出来，延伸到1米多一点，上面这个一放也是一个1米多一点的一张床，后面卫生间，看一下啊，空间也够大，独立洗浴，独立马桶。这小车说句实话，比新车纯让你省10多万块钱，不好吗？俩人出行够用了。历史做二手房车的啊，现在平头、轻卡、大通 V80、EV 克、双拓、单拓太多了。现在这个车呀，纯都是堆积如山啊，各式各样的 EV 克，纯从头摆到尾。二手房车这一块，你只要来什么车型，你都可以选到啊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欢迎光临本车行。光拓展，咱们现在有5台。后双胎啊，差4天21年的宇通双拓展啊，3.0 8AT 柴福纯6人啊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全车铝板啊，走看看里头走。3.0 8AT 柴福纯自动挡带天窗版的啊，这边呢咱我说对卡座，桌子上去拼成床啊，你看这空间够不够用？这边呢独立的一套厨房系统啊，还有点歌啊，音响是吧？卫生间看一眼啊，独立洗浴、独立马桶。后面535是在超级一个进口大冰箱，还有一个自配洗衣机，整车带800的锂电，后面大床，是不是？卫生间带窗，额头带窗，535最顶配。这就是新车，60多万上路。现在老弟这块直接砍半儿，还有拐弯啊！有喜欢双拓展的，
联系老弟，好吧，一点毛没有啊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是欢迎光临本车行啊！本车行全新收到的东风裕丰的 C 型房车啊，这个车是3.0的一个排量，纯到现在为止呢，一共行驶了2万多公里啊。这个车呢，19年的车啊，走，我看看车内啊，这个车呢18.8，看看里头啊，看看里头都有什么。纯带定速巡航的一个3.0的一个自动挡的一个版本，所以这车开起来还是比较好开，而且动力也够用，啥都有，就看房的部分啊，功放、抽油烟机、带盖板手盆、电磁炉、微波炉，这玩意儿啥都有，家居一套啊。独立的一个储物空间，底下带英特尔微粒冰箱，后面上下铺，长度是2米，宽度纯是个1.1米左右，2个人没有任何问题啊。这边呢是一个独立的一个。看看卫生间啊，卫生间呢也是双向排气扇，带镜带窗，独立的洗浴、独立马桶，跟宾馆是完全一样的。前面对卡座，桌子上去可以拼成床，纯3.0的一个排量啊。这个床呢，照说长度可以达到1.85米，宽度也可以达到一个1.3米左右。手好整挺好，2人没问题。来，咱们看看额头床，额头床长度纯也达到了2米，宽度呢也可以达到一个1.3米左右啊。上面这块呢带400电、400太阳能，整个3000的逆变，什么都有啊。清水箱、汇水箱，家用的空调、顶置的啥都有啊。10多万，你说这车行不行啊？这车呢，咱们说3.0的一个排量，绝对对得起它10多万的一个售价啊。尼桑发动机就这么说啊，车坏了发动机都不会坏。这个小车6人啊出行一点都没有啥问题。相当哇塞！别人清仓我增仓啊！二手房车咱们还在陆续增加中，最近来的都是好车。21年的宽大的双拓展啊，曾经这车是多少钱？60多万上的路啊！咱有啥说啥，宽大的本身就贵，还双拓展，还他妈国六啊！这小车当年那可是花了钱了，而且呢，太阳能锂电基本都加满。现在多少钱？让你省20多个 W。进来以后啊，看着吗？这储物空间这老多了啊！对卡座桌子上的拼成床，上面大窗啊，这边大额头床带天窗的，而且这有幕布的啊，投影的幕布是吧？全车实幕。这边呢，我说啊，全部它都是实幕啊，而且呢，它是连冰箱后面也拓展出去的，后面大床、洗衣机配置这块绝对到天，800底电带投影仪，是不是啊？这边厨房一套呢，就是雷霆嘎巴。就是一句话，雷霆嘎巴。卫生间看一眼，还是雷霆嘎巴，没啥可说的。这种车的做工啊，各方面的配置啊，绝对是到顶啊。这个车呢，我说句实话，860的一个锂电瓶，全车实幕 JBL 音响，头顶带天窗，当时的一个最高配气旋的座椅，在配置上你挑不出来这车任何的毛病啊。咱们来了以后，这车就聊价格。就完事，合适直接就开走。这车一进来相当完善，绝对能突出来你还小康以上啊！你的生活本身就是小康以上。大哥，你看打款记录我已经发给你看了啊！这个车明码实价，我给你赚5000块钱。你看老弟，你给老弟赚就赚，你不给老弟赚，就算咱们交个朋友啊！晚上吃顿饭你别走，好不好？老弟再给你加个什么呢？老弟再给你加个400太阳能。就到头了啊！你看行就行，不行咱俩就握手就言和，就算拉倒啊！咱俩聊一天了，别这么整啊！大哥，你说的就是这台车吗？不就是这台车吗？魏航的无中门版本呢？这小车，我说句实话，我进车价我已经打款记录给你看了，现在我标价呢就是20多万，是吧？我说纯22年的，到现在为止一共就行驶了2万多公里，这小车还不行吗？无中门空间贼大呀！以后你看前面的座位是吧？后面坐俩座位，后面床、水晶宫床啥都有啊，2人更好小空间极大啊！来看外观，这个小车上我说实话没有别的毛病，纯就是雷霆嘎巴为什么这么说？就是因为这车你去市里交通也好，你去郊区交通也好，任何地方都可能是一个车位，标志性的车位，知道了吗？一个车位你随便停，是不是一个车位？这俩人就在车位里，什么还停这个这小车就适合2人，说近途也行，远途也行，
带娃也行。